里面，就是我们做的人参果的这个老板，他们自己家大棚里面种的沙葱。但是这个链接之前是没有这种零售的链接，全是给那些商家的链接。我们看一下啊，能不能生效？有点像分粒，我的妈！谢猪咪，但我还不配。谢猪咪，沙葱顺丰包邮，表妹我挂好了。记转买哪个？可以尝尝那个有试吃的。如果说你想平时吃磨小卤，也可以拍麻辣小镇。谢木水啊，沙葱什么味儿？沙葱它叫沙葱，但是哎，我这还有一点叫沙葱，但它没有葱味儿，就脆脆的。